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君华在这里分享一首知名的经典爵士歌曲。等一下，君华会秀我非常破的英文。这一首知名的爵士曲子叫做《Cheek to Cheek》，脸颊贴脸颊。这一首歌曲呢，其实是收录在1935年的一部电影《礼帽》（Top Hat）。我说的礼帽是高顶礼帽，长这个样子的。它是一部美国歌舞喜剧电影，它是在 Top Hat 这一个电影里面的创作歌曲。那这首歌曲呢，曾经很可惜的在隔一年的1936年奥斯卡最佳歌曲提名的时候呢，败给了百老汇的摇篮曲《Lullaby of Broadway》。不好意思，我应该练得很破，但是也还不错啦。他之所以为什么有名，就是在当时的一个知名的广播电视节目《You're It's Played》这个节目，连续得到了5周的第一名。蝉联了5周的第一名，这真的是很厉害的。这首曲子呢，在1995年的 The English Patient， 还有1999年的 The Green Mile， 甚至是2017年的动画电影 The Boss Baby， 都可以听得到这一首曲子。这首曲子也是我老婆非常喜欢的，然后也分享给各位，希望各位会喜欢，谢谢。